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德龙故事会，我是小德，听民间故事，品百味人生。这次咱们要讲的故事是少妇乘船渡河，见船夫手举白帆，他拿出月事布逃过一劫。宋朝时期，汉水河畔有个小渔村，村里有个名叫陶醉的渔夫，此人老实敦厚，为人和善，还是个热心肠，经常帮助有困难的街坊邻里，大家都很喜欢他。陶醉20岁那年，娶了邻村一个名叫云初的女孩。云初早年丧父，其母亲年纪大了，身体一直很不好。好在两村只隔着一条小河，来往很是方便。云初闲着没事的时候，就会回家陪伴母亲。这天午后，陶醉跟云初正在家中歇息，一个名叫柯云的年轻人走了进来。他满身酒气，愁容满面，一进门便大哭起来。陶醉见状，赶忙将其扶进了屋。柯云是陶醉的发小，二人从小一起长大，亲如兄弟。不过柯云年轻的时候，左腿受过伤，成了脖子，因此一直没能娶上媳妇。直到半个月前，他才在媒人的介绍下娶了一个名叫小素的外地姑娘。云初见过小素，她长得很漂亮，且手脚勤快，是个不可多得的贤内助。柯云算是捡到宝了。陶醉将柯云扶进屋后，让云初煮碗解酒茶，并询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云初在院子里侧耳倾听，模模糊糊中听到，好像是小素最近的行为有些不对劲。柯云怀疑他红杏出墙，跟隔壁王屠户勾搭上了。陶醉听后一时语塞，也不知该如何安慰。云初端着解酒茶来到二人面前，并开口安慰道：柯云兄弟，你也不要太过伤心，正所谓抓贼抓赃，没有确切的证据，随便怀疑可是有损小素清誉的。到底发生什么了？在云初的安慰下，柯云渐渐稳定了情绪，并说出了一切。原来几日前，他帮人运送一批货物到外地，在外待了几天，回家的时候却发现妻子跟隔壁王屠户有说有笑，关系很是融洽。这王屠户是个光棍，平日里总喜欢干些偷鸡摸狗的事。柯云对他印象不怎么好。两人见柯云归来，也不再闲聊。王屠户跟他打了个招呼后便匆匆离去。一开始柯云也没当回事，直到第二天收拾屋子的时候，他在床底发现了一个外套，正是邻居王屠户的。柯云火冒三丈，其他男人的衣物怎会出现在自家床底？这些天他又不在家，只能是妻子带着他来的。柯云越想越气，便找到小素质问，可小素却表示王屠户只是托他帮忙缝补一下衣服的破损之处，两人什么都没有。柯云自然不信，二人大吵一架后，他便出门到酒馆买醉，之后便来找陶醉了。陶醉跟云初听后面面相觑。云初沉吟片刻后，决定去找小素聊聊，并让夫妻俩好好谈一谈，莫不是真的误会了。之后夫妻俩领着柯云回了家。在他们的安排下，柯云跟小素也算友好交流了一番。柯云也愿意相信妻子，此事也算告一段落。之后一段时间，柯云都没啥动静，估计是没什么问题了。直到半个月后，云初再次见到柯云，他刚从外地回来，手上还拿着刚买的胭脂水粉，满脸春光，显然已经跟妻子和好如初了。云初很是高兴，毕竟家和万事兴，
夫妻俩生活在一起，误会常有，互相理解才能继续过日子。柯云的事情是解决了，云初家里却出事了。隔日傍晚，云初忽然收到飞鸽传书，原来是他母亲的病情忽然加重了，眼看就要不行了。邻居发现后，这才通知了云初，希望他连夜赶回去。巧的是，当时陶醉有事外出，并不在家，云初也顾不上其他，立马赶到了河边。可当时天色已晚，撑船的船夫大都回家了。他等了半天，也没看到有渡河的船只。就在他一筹莫展之际，却看到柯云来到了岸边，其身后还跟着妻子小素和邻居王屠户。三人上船后，正欲离开，云初立马上前叫住了他，并说明情况，希望柯云能行个方便，让他乘船渡河。柯云听后，面露难色，并拒绝了他。云初见状，心中不爽，自己前不久明明帮过他，他却如此不讲情面。事态紧急，云初也顾不上多想，直接纵身跳到了船上。柯云被吓了一跳，脸上也有些晕色，正欲发作，却对上了云初愤怒的双眸。他欲言又止，最后摇摇头，默默撑船离开了岸边。见小素跟王屠户都在船上，云初便上前打招呼，可二人神色呆滞，也不搭理他。云初有些尴尬，干咳了2声，也不再言语。可就在这时，他看到撑船的柯云从怀中拿出了一只白帆，并举了起来。与此同时，河面四周雾气升腾，岸边的一切也都消失不见了。云初心中惊骇，并想起了陶醉之前跟自己说过，若是船夫在晚上手举白帆撑船，就说明这船上的不是人，而是鬼，船夫是送他们上路的。想到这，云初转头看向端坐在船舱的小素和王屠户，二人脸色惨白，眼神呆滞，显然不像活人。危难之际，他忽然想起自己前不久刚来过岳氏，岳氏布还带在身上。陶醉跟他说过，乘船的女子带着岳氏布乃是大忌，很容易导致翻船。所有船夫在发现后，必定会将那妇人赶下船。想到这，云初立马起身走到柯云面前，并将岳氏布拿出，装出一副很难受的样子。柯云见到岳氏布后，脸色大变，随即怒斥道：“你这妇人怎如此不守规矩？怎能带着岳氏布上船？我这就靠岸，你立马下船。”随后，柯云收起白帆，四周的雾气瞬间消散。他找了个就近的岸边，将云初赶了上去。之后，他再次举起白帆，消失在了河面上。逃过一劫的云初心有余悸，此刻哪也不敢去，只能在岸边待到了天亮。之后乘坐路过的船只赶回了家。幸运的是，母亲的病情得到及时的救治，并无大碍。处理完一切后，云初回到村子，却收到了柯云一家以及王屠户惨死的消息。原来，小素的确红杏出墙了。那日柯云赶回家，刚好逮住了二人。柯云一怒之下，抄起菜刀砍杀了二人，之后在屋中自刎。至于昨晚云初遇到的3人，其实都是准备乘鬼船前往地府的鬼魂。也难怪柯云一开始不想让他上船，好在云初机警，这才顺利逃过一劫。